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张吉。这几天天气是如此阴沉，使我的心情如同这天气一样。还记得上次，我和我的伙伴们说一起去春游，但是这天气是让我们洗澡了，不，应该是沐浴。一个是阳光的沐浴，一个是雨水的沐浴。老天爷，求你不要再下雨。哪怕就一个星期的时间，能让我们春游一次就行了，非常感谢。